你能不能吃点肉？本来都说你不吃肉，完了还给我夹肉，太大了。你能不能慢点吃，别撑的嗝儿嘎的。我吃香，撑噎的直嗝儿了。嗝儿嗝儿嗝儿，我都想喷，就想叫喷。你这说像大牛了。那你就慢慢吃呗，一口是一口的，这样噎。他怕抢不着。我想整口这碗。嗯，没想讲。我吃饭超级超级快，超级积极。嗯。是人吃饭确实超级快，超级积极。二姐说没吃着馍馍呀？嗯，就吃了一块，不让他吃了。总共就五块。小哥，但是今天这个菜你整的真是有点水平啊！好吃，嗯，超好吃。闹玩儿啊！那牌马的也太好看了。